周医生，你是在这儿做什么呀？抱歉，刚才外面可能有记者，所以我情急之下，我只有这个。是的，是的，是的。不是外面可能真的有。我相信你。我没。哇，好大的一只蜘蛛啊！周医生，你是不是害怕蜘蛛啊？原来你真的害怕蜘蛛啊！你看一下，不要，拿开，不要。仔细看一下。周医生，你有没有觉得这蜘蛛它身材特别好？你看它的腿又细又……我知道你现在害怕蜘蛛，但我一定会替你保守秘密的。啊！得寸进尺。你看呀，可以呀。我会替你保守秘密的。周医生，抱歉打断一下，我们着急拿器械。